悄悄地问你个问题，今天来到舞台上，希望能找到自己喜欢的工作。那张蕊，你喜欢什么样的工作呀？其实没有很特别的，我只是想找一个有冲劲、有动力，然后团队意识比较强，在一起有相互扶持、相互学习的工作。然后呢，就是不喜欢那种就是工作中背地里会有那种勾心斗角的，因为我们西北人特别性格比较直，我就感觉我是一个生活中可能会动手不会动嘴的一个人。我明白了，我也不用问了。可能你在前几家学校都是因为你经常动手不动口，所以才离职的吗？在很多职场中吧，我可能就因为性格原因，我不太会就是说是巴结人、奉承人，我就是我。你这个印象深刻的事儿，虽然我知道的会比企业家多一些，但我真的是感慨于，你好直接呀，小妹妹。他在生活或工作中印象最深刻的事这一栏是这样写道：哭，哭完就会了。这是什么意思呢？别着急，接下来我们和张蕊好好的聊一聊。你是山西省艺校舞蹈专业毕业的，你出来最开始做的却不是舞蹈，是珠宝的销售。也不是，第一份工作没有写，因为只有三天，从早上8点站一直站到晚上9点，我的小腿都已经肿了，然后我说我实在不行，我就哭了，干了3天我就溜了。你刚毕业进入社会找这么一份工作，其实也没有太高的门槛，就是站，然后就是一个辛苦，年轻人这点苦都吃不了啊。不是，就是我刚去的时候，店长就给我分配了一个师傅，因为顾客的一件衣服去抢这个单子，然后的矛盾，然后甚至他们还差点动手的那种，我就感觉这个环境特别不适合我。那你现在明显的选择是哭了就走了呀？就是我的那个不算我的第一份工作，因为它就是3天，只是说的人生经历中的一个小小的一个坎坷。我的第二份工作呢，是一个珠宝店做的销售，我是真的第一次知道上班还要背东西，我上学的时候也没有这么用心过，也没有这么努力过。记得特别清楚，就是要背珠宝的，你像珠宝店里面有钻石、黄金、铂金、彩金、玉器、珍珠，这些东西都是要背的。可是我本来学历就不高，我看见书呢我就头疼，就睡着那种，就一到上文化课，我就是老师就跟那个念经一样催眠曲，就直接睡着了。我也不知道为啥，但是我刻苦下来了。那你是不是背珠宝资料那段时间睡眠特别好？一点都不好。刚开始的前3天，真的，我也打算跟第一份工作一样，准备悄悄溜的，但是没有溜成。没溜成是因为我特别喜欢。喜欢什么呢？特别喜欢珠宝。喜欢这个工作的内容。它每一个珠宝里面都有它的故事。然后它的工作内容呢也是特别简单，然后那里面的姐姐特别就是说对我特别照顾。记得特别清楚的时候，就是当我讲一个钻石的时候卡壳了，就在那里看着那个顾客的手和钻石的时候，我脑子里一片空白。但是就在这里的时候，3秒钟不到的时间，我的师傅和我身边的大姐就走过来了。他马上接住顾客手，第一件事不是去帮我说接着我的那个内涵物去讲，他而是摸着那个大姐的手说：“姐，你手指头长得真长。”然后再夸他的手。他解围完了以后，我就知道了后面要想的东西，我就跟着就走下去了。从他们那儿出来以后，我不管在哪个企业还是哪个单位、哪个公司上班，从来没有遇到过那样的东西。那么好，让你难忘。那既然在这个团队你这么喜欢，你也说过往之后再没有遇到过相同的团队，我想问问，那你为什么做了4年不做了？其实我还是想回去做，但是因为我是陕西的嘛，他那个地方在安徽马鞍山，距离原因太远了。但是导致我后来不管是给妈妈、外婆还是自己身边朋友买珠宝首饰，我都是推荐给他的。而且我们家现在就是说是如果有家亲戚买东西，我是直接打电话给我的老板说我想要什么，他直接快递给我。就是你们现在的关系很融洽。对。